冰箱脏了，别只会用清水擦，保洁阿姨教我一招，冰箱干净又无异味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好多朋友看到冰箱脏了，下意识就拿清水去擦，可这清水根本就对付不了这些脏东西。这脏脏的冰箱就像个细菌培养皿，细菌在里面大量滋生，把食物放进去，食物就会被污染，吃了这样的食物，对健康可不好。定期清洁冰箱是非常有必要的。我们准备拿一个碗，在碗里倒入1碗清水，往清水里滴入少量的洗洁精。洗洁精可是清洁油污的小能手，它的清洁能力很强。再往碗里倒入1勺白醋，白醋的作用可大了，它能软化污垢，这样就可以让清洁力更上一层楼。再来点食用盐，盐可以简单的杀菌消毒。再来点啤酒，啤酒有很好的去污能力。用筷子把这个清洁溶液搅拌一下，让洗洁精和白醋充分混合在清水里。这样清洁溶液就准备好了。为了确保清洁过程的安全，需要拔掉冰箱的电源，并将里面的所有食材都取出来。这样做不仅是为了避免清洁过程中可能出现的触电风险，还能更方便我们对冰箱内部进行全面的清洁。我们还需要把冰箱的隔板拆下来，以便更好的清洗。拆下来的隔板放入盘子中，用毛巾进行擦洗。在擦洗的过程中，我们要注意用力均匀，尽量将隔板上的污垢和油渍都去除干净。同时，啤酒的香气也能帮助去除冰箱内的异味。从冰箱内部开始擦起，冰箱的每个角落都不要放过哦。无论是内壁、隔层的边缘，还是那些小凹槽，都要好好的擦一下。这种清洁液的清洁能力很强，轻轻一擦，污渍就乖乖的被擦掉了，就像给冰箱做了一场深度清洁的按摩。擦完内部也别忘记冰箱外面哦。冰箱的门、侧面、顶部都可以用这清洁布擦得干干净净的。你看，这清洁液在冰箱表面划过，就像施了魔法一样，把污垢都带走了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大家啦。为什么用清水擦洗冰箱肯定效果很差？因为冰箱里面的脏污成分非常复杂，油性较重，很多脏物在冰箱表面粘贴得比较紧，简单用清水是没有办法去除的，更不能去除油污。其原理也很简单，因为食用盐具有很好的杀菌消毒的作用。白醋不仅能杀菌消毒，还能软化顽固污渍，而洗洁精有很好的去污作用。三者搭配在一起，就成了很好的强力去污剂。这个方法真的能让我们节省一大笔开支，而且还能保持冰箱的干净程度，甚至不会让冰箱出现异味哦。所以有需要的朋友一定要学会才行。经过一番擦洗后，来看看成果吧。哇，现在的冰箱和之前相比，简直是天壤之别呀！冰箱外面一点污垢都没有，光洁如新，就像刚买回来的时候一样。再打开冰箱门看看里面，也是清洁的特别明亮，那些原本顽固的污渍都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冰箱胶条长时间不清洗，表面的霉渍、
污渍还会滋生很多细菌，传到冰箱里会对我们身体造成伤害。大家在清理冰箱时，不要忽略冰箱胶条，也要定期清理，才能保证冰箱里没有异味，没有霉味。那很多人会说了，冰箱胶条表面的霉渍长时间不清洗，根本擦不掉，还需要准备一张不用的卡纸，将其包在毛巾里，然后擦拭冰箱的封条。封条是一个容易被忽略的藏污纳垢的地方，定期清洁可以有效避免细菌滋生。清洁完成后，需要用清水将隔板冲洗干净，然后放在通风处晾干。这样做是为了确保隔板上没有残留的清洁剂，以免对食材造成污染。我们使用搓洗干净的毛巾，再次擦拭冰箱的内壁和封条2到3遍，确保将之前的清洁剂和污渍都擦拭干净。等隔板晾干后，重新安装好隔板，并通电将食材放回去。此时我们会发现冰箱内部焕然一新，没有了之前的霉点和异味。冰箱可以冷冻和冷藏食物，延长食物的保存时间，避免食物与外界的灰尘以及细菌接触，让我们吃起来更加安全、放心。但在我们把东西放进冰箱的时候，有一些细菌就会跟着食物进入冰箱中。另外，我们很多食物都是没有经过清洗就直接放进冰箱的，冰箱使用时间长了之后，里面就会有比较多的细菌。再加上我们会放很多东西进冰箱，不同食物的气味也不相同，长期在一个密闭狭小的空间里，导致冰箱里会有很多污垢以及难闻的气味。家里的冰箱用久了，可真是个大麻烦。冰箱里面变得脏兮兮的，还散发着一股难闻的异味，这异味就像个小恶魔，在冰箱里肆意横行。每次打开冰箱门，那股味道就直往鼻子里钻，特别影响心情。虽然很多人都知道冰箱要定期清洗，但冰箱清洗起来比较麻烦，所以大多数人都只是用毛巾和清水来清理冰箱，但这样并不能完全清洗干净冰箱。那么应该怎么清洗冰箱呢？就可以试试我今天分享的清洗方法，简单又实用。看完这个生活小妙招，冰箱脏了不知道该怎么清洗呢？你知道怎么清洗冰箱又快又干净吗？赶紧学会这招，冰箱干净又除菌，而且还没有一点异味，解决了很多家庭困扰的烦恼。清洗冰箱的小妙招，你学会了吗？看完后抓紧转告身边人。如果你觉得实用，记得转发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帮助更多有需要的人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